保持安静。但是他的心理压力又承受不住跳楼的惨痛。你都相信他说的，然后他气得直接跑了，然后你怎么找心理咨询师？他说的是善意的谎言，你是不是在顺着他的话来说的？你都根本没反驳他啊、哦！什么叫辩论？辩论，陈述自己的观点，同时要反驳别人的什么观点啊？